好，今天来教大家换一个屏啊。这个手机的话是我的一个备用机，它的问题的话是这个屏幕总成坏了啊。我今天在淘宝上买了一个屏幕总成，给它进行更换。手机已经提前拆好了啊，基本上拆好了。现在把这个准备工作一做啊，现在把电池给拿掉啊。这个电池慢慢的拔下来。好，现在我们把这个屏幕扣上去，先测试一下。因为在买的新的屏幕的话，你得先测试好了之后再进行装机。然后重点的测试的话，就是测试它的触摸，一定不要有问题。如果有问题的话，这张屏幕就不能够使用。好，我们先测试。好，测试好了之后，就是把这个边框清理干净之后进行打胶。打这个胶的作用的话，是把这个屏幕的边缘粘合上去，把这个屏幕安装上去啊，就是起这个作用。确认没有问题之后，看一下边框没有灰尘啊，进行安装。好，这样就把屏幕给安上去了啊。看一下四周契合啊，契合好了之后，把屏幕排线扣好，然后把电池放好啊。这个手机的型号的话是荣耀10青春。好，然后把这些螺丝都一颗一颗的打好啊，这个过程快进一下啊。好，然后把这个后盖的胶也打上啊。打上了之后，就把这个指纹排线给插上。好，插上之后就可以把屏幕后盖这是后盖，给扣上去。好，接下来基本上全部都给安装好了。然后的话就是把这个项圈这个胶圈把它给进行固定让它保持到2-3个小时然后让它干了之后这个胶圈的话它就可以取掉了。好，这就是2分多钟就可以把这个屏幕的安装就学会了好，就这样。